笔记本电脑，又给家里和单位配了新的外接显示器，然后买了一些电脑配件，趁此机会整理了办公室和家里的工作区，就是想着好久没有跟大家来分享过办公好物了，所以今天就来和大家分享一些这半年来我在用的一些办公好物，主要是一些电子产品类。话不多说，我们现在步入正题吧。首先，第一个想要跟大家分享的是这款科大讯飞的录音笔，因为我是在办公室负责行政工作，日常大大小小的会特别多。像我们每周一是要固定开例会的，我是要负责会议的记录和领导讲话的整理。一般开会记录是会记一些关键的句子或者是关键词的，因为你手写肯定是不如领导说的快。但是每次在整理会议纪要的时候，还是会发现有一些记不全的内容，或者是记下来之后在整理的时候发现是有歧义的，就需要去回听一下录音。我之前用过几个牌子的那种普通的录音笔，其实也并不好用，录下来效果也不太好，所以有的时候我就直接拿手边的手机在录。但是手机录下来需要回放的时候，它就一直要去拖拉那个进度条，整个效率特别低。因为有时候你要听某个领导的某一句话，你就要不停的在那里找，可能你找个5分钟才能找到你想要的那句话。后来今年我年初就买了这个科大讯飞的这款的功能真的非常强大。首先是它这边配了2颗定向和6颗全向的麦克风，它可以支持15米远的拾音。因为我日常开会是坐在整个会议室圆桌的旁边那个长条桌那里，其实离领导还是有一定距离的，但是它都录得很清楚。第二个特别好的一点就是它能够识别不同人的讲话的声音，转文字的时候它也能区分，并且可以自动忽略一些语气词。第3点就是关于它转文字的准确性，它转文字会出现2种稿件，第一种是直接转出来的，第2种就是排版修正好的，基本上我们稍微修正一下就可以直接用了。它联网转文字的准确率能够达到98%。这台录音笔大家可以看到它是带有一个这样大的屏幕，其实也可以实时看到转文字的过程，非常方便，而且操作起来也很简单。以前可能整理一期会议记录大概需要2到3个小时，现在基本上1个小时就能搞定。有会议记录需求的姐妹还是非常推荐入手一个的。第二个想要跟大家分享的是这款矮轴的蓝牙键盘。从外观来看，这款键盘的做工跟质感都非常高级，比我之前买的类似价位的键盘质感都要好很多。第2点就是它这个现在非常符合我的使用需求。最近我常用的就是我新买了一台 MacBook Pro， 还有就是我办公室的一台台式电脑，它键盘的这边是可以调节蓝牙或者是有线模式。我一般在办公室会在这边插上这个有线的连接我的台式电脑。我使用笔记本的时候就会把这个开关键拨到蓝牙模式这边，就可以连接到电脑使用了，而且它连接速度特别快。其实对于键盘来说，最重要的就是它这个按键的舒适程度。我买的这款是茶轴的，整体打字的感觉会绵绵的，并且声音没有很大。我用这款键盘打字跟我笔记本电脑它自带的那个键盘打字来比的话，其实是那个笔记本电脑的键盘声音会更大一点，因为那个键盘声音会稍微偏清脆一点，这款会稍微闷一点，所以我觉得静音程度的话，感觉是要比笔记本电脑那个要好的。另外就是它这个背光灯非常的炫酷，有很多种模式，虽然日常办公不太能用得上，但是偶尔开一下还蛮开心的。第3个想要介绍的就是罗技的这款鼠标，这款的型号是 Anywhere for Mac。 这款鼠标它是分为 M 和 L 号的。之前我在做功课的时候，有人看到说这个 M 号就是会比较偏小，但是我拿我另外的2个鼠标来做一下对比。首先是跟我之前分享过的这个罗技的这个鼠标，其实这个就稍微短一点点吧，基本上差不多的。然后还有一款罗技的比较便宜的一个鼠标，个头来说是还好的，所以说这个大小的话，对于女生来说，我觉得是合适的。这款鼠标你下载了对应的 APP 之后，可以去调节它侧边的按键。然后这台在后面能看到这边有3个点，它其实上面有个小电脑的图标，就是你可以连接3台不同的设备，通过这个小按键实现它不同设备之间的切换。这样的话，你如果3台电脑都支持蓝牙连接的话，用这1个鼠标就是足够了。第4个想要分享的就是这台外接显示器了。我是买了2款价格比较接近的，这2台我买的都是4K 分辨率的，一台是这个目前大家看到的 AOC 的，另外一台是放在家里的是一个 LG 的。这2台都是4K 分辨率。第一就是如果我需要同时去打开一个界面查询一些数据，然后再需要另外一个 Excel 文件去录入这些数据的话，可以把这2个窗口同时打开，然后分成一边一半，这样的话它字体也不会很小，然后也足够我实时的去录入这个数据。另外第2点就是剪视频真的太香了，这个钱花得很值。上次发办公好物的时候，也有朋友问我为什么自己在办公室里买了这么多东西，大概就是希望自己能有一个更加舒适和让自己开心的工作空间吧。我觉得这是在能力范围内花钱能够买到的快乐。我没有因为这样的投入让自己感觉到不舒服，反而觉得更好的办公设备让我的工作效率更高了，不会因为难写的笔、难用的电脑或者是一些乱七八糟的桌面让我有些情绪暴躁。毕竟在1年中我们有超过200个工作日，一天当中我们大概又有1/3的时间都在这里度过，这也是热爱生活的一种表现形式吧。好啦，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希望大家看得开心，工作顺利。